内阁阁员的相互批斗、相互挑拨，终究非国家之福。从这个问题可以看出，赖总统亲德兄，他用人总是喜欢从自己的口袋去找人，可见他的口袋不够深，也不够大。出了问题，也只能震怒、责骂，这终究非国家之福。我们的国家文官里面有很多优秀的人才，各界的学者专家也有好的人才，民进党内部也有很多蛮不错的人才，只可惜他不愿意用，因为不是自己的嫡系，不是亲信。建议赖总统亲德兄应该要更扩大范围来为国举才，这才是国家之福。卫福部长邱泰源他在公开活动里面去爆料说，赖清德总统曾经亲自打电话去骂环境部长彭启明，说怎么没有释出足够的资源给医疗院所呢？这样子的一个爆料行为，其实暴露出现在的内阁很不团结，因为邱泰源怎么可能在公开的活动里面去爆料说彭启明被骂？难道今天邱泰源你是大部长，而彭启明只是一个小老弟吗？这样完全不符合一个官场的伦理。另外一方面，这也暴露出赖清德你是不是一个太上行政院长呢？因为有关于减碳的问题，并不是国防外交两岸的议题，应该由行政院长来调和顶赖，怎么会由赖清德总统你亲自来打电话？是不是你的常备管理这个备实在升得太长了？那么卓荣泰到哪里去了呢？这真的坐实原来赖清德才是真正的太上皇行政院长吗？医疗院所减碳的争议，那引爆的是往内互打嘛？因为据说这个赖总统非常不满，而且甚至致电骂环境部长。当然，现在大家也来批评说，这个是不是太上院长呢？好，我们来看到的是卫福部长邱泰源，在昨天他就出席了台湾医务管理学会的年会，就谈到的是医疗机构 ESG 的相关的议题。那 ESG 就是永续的一些相关议题。并且也提到了说，非常多的国家都是把部分的碳费收入是拨给这个医疗领域，帮助医院要执行 ESG 的改革，但是台湾目前是没有这样的规划，认为说这个问题是出在环境部没有给医疗院所足够的资源让医院执行净零减碳。而且他还进一步的透露说，赖总统还曾经致电骂了环境部部长。那么邱泰源他现在就强调说，卫福部要争取的是碳费，帮助医院减碳，而且是一定不会放弃的。好，不过对于这个邱泰源这样的说法呢，现在行政院有个最新的回应哦。行政院的回应是说，邱泰源强调的是内阁团队的施政效率以及求好心切，没有所谓的负面的批评。那么当事人这彭启明他又怎么说呢？彭启明他就说，这个总统他是关心的致电，不是外传的说被骂了。好，他说行政院帮忙澄清是内阁团队的求好心切。那邱泰源就。也来帮这个整件事情，他又再度了来解释哦。他就说，他跟彭启明是非常的好朋友，非常好的朋友。彭启明有非常多的医界朋友，沟通无碍，不太可能，也因此有外界猜测的是有一些嫌隙的部分。而蓝营的立委李彦秀现在就说了，卫福部的决策还有这个态度很消极，那环境部也不给资源跟辅导，难怪呢总统现在生气，他认为也是非常的合理的。好，王鸿薇他只是说，邱泰源在外面邀功，不惜把同等级的彭启明打成跟小弟一样，所以代表政府根本就不团结。那现在赖清德内阁是不是有所谓的茶壶内的风暴呢？那部门之间有沟通很混乱，他们都是内阁首长，应该在内部要好好沟通。那为什么是在年会上直接这样讲，是不是摆明了就不给彭启明面子呢？那王鸿薇他也进一步提到说，内阁自身不团结，要沟通的应该是行政院长之一赖清德总统的长臂管辖真的太长了，是不是真的坐实了赖清德是太上行政院长这样子的说法？环团现在也发表声明，他们就表示说，也认为卫福部争取碳费拨入医疗资源、医疗领域不合理，而且减碳的责任现在全部推给环境部来负责，是不是卸责呢？毕竟减碳
好，这个领域非常的广泛，那应该是各个部会要来一起合作商讨的。那如果全部推给了环境部，那环境部恐怕也觉得不太公平吧。平面媒体联合报现在进一步分析说，其实这席话除了显示出邱太元不顾行政伦理的自大作风，还暴露了他对医疗院所深度减碳的无知。如果期待说这样子的环卫福部有这种近邻永续的思维的话，那真的是缘木求鱼。基于行政伦理部会之间，如果说意见相左或者是有局域的话，通常是在内部先沟通，或者请更高阶的长官要来协调化解。邱太元和赖总统都是出身医界，当然关系是很密切的。可是，在大庭广众之下这样子骂其他的同事、其他的部会的同事，真的好吗？真的很像是小学生向老师告状，结果呢，同学被老师处罚，沾沾自喜。邱太元真的是不是以老大自居，那把环境部长看作小弟一般的羞辱呢？好，另外要来看到的这个议题，就是在周五的时候，立法院会的新会期已经开议了，在野党联手把中央政府明年的总预算退回，主要就是因为发现立法院要求编列原住民以及农民的预算，但是原民会跟农业部都没有编，反而是在宣传费用上暴增了5亿9000万元，增幅高达了65.4%。对此，赖总统在跟民进党立委参叙的时候有特别的关系，而这个蓝营立委王宏威他则认为说，赖清德总统可能很生气，只是绿委要持续的来对抗。时事评论员谢寒冰现在就判断，绿营不尊重多数还会持续应干。我们原住民在你身上，对啊，不能欺负原住民，太过分了。冲到行政院长朱荣泰面前大骂还不够，离开时高金继续拉高分贝，增加4000多亿，28亿都编不出来吗？所有的听众朋友，请你们看清楚，你们不要再欺负原住民了。星期五立院开议，高金素梅抓包，上半年通过要提高原民进法补偿，等于明年至少需要42亿元。没想到整个原民会年度预算只编了28.1亿元，中央不理立院，因此在野党联手退回明年总预算。其实就是刚好而已，明年度中央政府的总预算内容简直是惨不忍睹。吹冷气、买媒体、大内宣，花钱是不手软，但是关系到原住民跟农民的权益，却完全没有编列。除了原民预算被中央无视，立院决议公粮收购价格调整，农业部也没编预算，反而赖政府拉高宣传费用，暴增5亿9000万元，其中内政部涨8倍，海委会增加2倍，最为惊人。蓝委表示，原因政府都没说清，因此退回请政院重编。总统有特别强调，他当然关心这个会期的国家政府总预算案今天被在野党联手退回程序委员会，相信把道理说清楚，那社会都会理解。看起来赖清德又气噗噗了，只是民进党的立委继续对抗。赖总统在周五晚间与绿委参叙中也特别提到总预算被退，表示这样很罕见，柯建铭也赶快行文给国会龙头韩国瑜，要求朝野协商。他什么事情都要硬来硬干嘛，完全不尊重多数嘛。那赖清德居然抱持了这种心态，那他不想过好日子，那大家都不要过好日子。民进党傲慢不改，朝野难有宁日。记者刘世伟、张良浩台北报道。立法院的新会期在9月20号开议了，并且邀请行政院长卓荣泰率领行政团队来进行施政报告，并且备询。国民党的立委叶元之就在直播披露说，民进党的立委实在是很不给卓魁面子，很多人根本就不在议场里头，位子上空荡荡都没有人，全部跑掉了，超不给他面子的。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